翻动指尖的一页纸，写满别人没说出口的人生。我们站在绿线之上，一脚故乡，一脚他乡。每一枚印记落下，都是一次把世界划开一寸长。抬起眼，迎着光，看真相也看慌张。守住这扇门的缝隙，让回家的路始终发着亮。镜头掠过排队人潮，有人微笑，有人眼神飘。一支红色行李箱，绑着褪色过往和破旧的泥道。我们站在绿线之上，一脚故乡，一脚他乡。每枚印记落下，都是心跳踢发掉回响。老田，一块走啊！啊，你先走，我等会儿还要加班。你跑这儿来干什么？私自查案违反纪律，你知不知道啊？你不是也来了吗？我看你上机场大巴就知道，肯定没好事儿。那你不查，还不能让我查了？师傅跟你说的话耳旁风是不是？跟你说多少遍了，咱没有权利查别人。我这算偶遇。说这话你自己信吗？还偶遇了？我问你，就算你拦住钱盛开，你想干什么？威逼利诱啊？当然不是，我会动之以情，晓之以理，让他开口。首先，如果你主动盘问他的话，就是违反纪律。其次，就算你能这么做，你不觉得这么做很小儿科吗？有哪个犯罪嫌疑人会听你的？还动之以情，晓之以理？那警察、公安还取什么证啊？查什么案呢？那如果是他送上门来，不打自招，这不算违反纪律吧？哎，师傅，你去跟着他，我去就来。不，你回来！喂，老婆，今天又要加班，我晚点回去，你跟甜甜别等我了。宵夜想吃什么？我给你带。嗯，好，那我先挂了，拜拜。您好，您拨打的号码是空号，请核对后再拨。哎，这儿。师傅，是我。你穿成这个样子，你是担心钱盛凯他关注不到你是不是？我就是故意要让他关注到我。他人呢？不知道。我不是让你跟着他吗？师傅，你傻叫我师傅。对不起，着急了。回忆一下啊，他下楼的时候什么都没拿，是吧？跟同事打招呼的时候，他指了一下上边。潜台词的意思就是说他马上回来，
所以我觉得，他就是去吃个饭，吃完饭马上回来的。你这一点没有关注到吗？师傅，你这百步识人的本事可得赶紧教我了，我怎么什么都看不到？行了，说说吧，穿成这个样子，准备怎么干呢？我裹得这么严实，是因为钱盛凯在机场见过我，我不能让他认出来嘛。然后呢，怎么办？我怎么说你就怎么配合，好吗？嗯。来了。すみません。然后指一下。好，他应该看到我了。我就是一寸镜子，我还可以提起鞠躬，90度鞠躬，可以。行了行了，走走走。你是怎么想到这办法的？钱盛凯有着一份收入不错又体面的本职工作，所以他不同于那些职业走私分子。他这次失手后，内心肯定是相当焦虑，甚至恐慌的。而且我记得当时在旅客检查室外，他应该是见过西村静子的。就算他听不懂日语，他也一定看见了那个基因样本盒。那么他就基本上明白，这个日本女人跟他干的是同一件事儿。所以我故意让他看见一个说日语的女人和你在一起。如果他想证实自己是不是会被卷入后续的案件调查中，没有别的办法，他只能来找我们。你就这么肯定？也不是，但是来都来了，不吓唬他一下，岂不是白跑一趟吗？再次重申，违反纪律擅自行动，没有下一次，记住了吗？是，师傅。上车。谢谢师傅，那我走了。不客气，拜拜。谢谢师傅。昨儿给你留的题解出来了吗？小黄花，哎，老伙计提醒啊，博文都难住了。我跟你说啊，你师傅就印证了那句话：话少的男人都是狠角色啊。哎，不服再来啊！你看这个，先头。哦，好，没事。他俩玩什么呢？哎呀，可无聊了那游戏，他们每次半前半后都喜欢玩这个。说是呢，有一张图片，你盖住图片上的一角，然后猜后面的东西是什么。这游戏啊，还是你师傅发明的。我师傅发明的。嗯，听着挺有意思的，你去看看。特无聊。哎，干啥呀，大姐？算我一个呗。不是，我说你们玩的游戏带我一个呗。你确定你要玩吗？来真的？来真的呀。那来呗。没问题啊。反正咱科呀，所有人都得会玩。你师傅研究的，
这什么？蝴蝶。哎呀，没那么简单，要精确到产地和品种。 3、产地2、1，光明女神闪蝶，产于南美亚马逊流域。正确。还来吗？我不怕被虐，被虐才能进步嘛。来，向你师傅啊，别着急。老火昨天出了一道题，连博文都难住了。这个什么？小黄花。什么？快说。月季不是玫瑰，师傅好，什么玫瑰？伊豆舞女产自日本。伊豆舞女产自日本。哎，果壳不带你这样的啊，作弊没法玩。徒弟太弱了，没办法。郭科就是怕咱你好，李简一科。千里迢迢跑这解围哦，找郭科啊？你师傅就是这样，对你呢凶巴巴的，但是私底下一有外人，哎呀，老糊涂郭科，子了。你电话。哦，来了。看这个，这什么？这个是香蕉树。哦，对我刚想说就是。您好，我是郭聪。哎，刚想说，这巴西钱先生，你有话跟我说啊？现在吗？好，机场咖啡厅，一会儿见，拜拜。被你猜中了，钱盛凯来了。真是他呀！哎，师傅，等等我。哎，郭科长，不好意思啊，我老是忘记放牌子。没事，下回记得啊。万一有旅客滑倒就不好了。啊，一定，谢谢啊。没事没事。郭科，哎，辛苦了。郭科长，钱先生，你好。你好。郭科长，冒昧打扰二位了。我是想问一下，上次那个外籍女人，你们是不是也放了？钱先生，您这个问题啊，涉及到海关办案，所以不能透露。啊，是这样。前2天我在外面好像看见他们，跟他在一起那个人，跟您还有点像。郭科，他说的是不是就是张宇，海关办案进度不能跟外人说，你不知道吗？郭科长，我怎么算是外人呢？先生，我记得您说之前您买那个保温杯是在路边随手买的，您不知道里面有夹层，也不知道夹层里面装一些东西，是吧？所以啊，目前这个阶段，对于案件来说，你确实是外人。当然了，随着案件深入，证据越来越多，那就不好说了，你说呢？我就是想了解一下办案进度，毕竟我也是当事者嘛。办案进度呢，确实无可奉告。但是有2句话怎么说来着？坦白从宽，抗拒从严，戴罪立功，从轻处罚。钱先生，如果您是被人利用，那就没必要替对方隐瞒。其实那个外籍旅客，张宇啊，我说话你听不进去是不是？师傅，我看钱先生也是有意配合，咱们就给他一个机会嘛。是这样的，钱先生，如果你能把事情都说出来，那就好办了。这件事情其实你是毫不知情，被人指使的，对吗？我看您的生活也算是衣食无忧，为什么非得去带货呢？这背后肯定有苦衷吧？您是不是被人要挟了呀？其实您也是受害者，对吧？对，郭科长，我也是受害者，我都是被逼的。是。都说中产死于投资，我就是个典型的例子。我这一路本来走得挺顺的，可谁不想多挣点钱，给家人更好的生活呢？是不是？
3月份的时候，一个朋友让我投资一个跟区块链有关的项目。我一开始投的不多，后来每期都能按时收到利息，我就把所有积蓄都投进去了，还跟朋友借了钱。可谁知道到5月份的时候，这个项目就无影无踪了。我欠了一屁股的债，还不敢跟老婆说。每天我就想着，怎么能尽快把这个窟窿给填上。让你带货那个人跟你的债主有什么关系啊？没有关系。那个人是上个月通过网络找上我的，但是他好像特别了解我，特别知道我需要什么。带一个杯子就给2万块，这我哪忍得住啊？哎，但是郭科长，我发誓啊，我真的以为就是个普通的杯子，我就相当于是被一个黑心老板雇佣了，给他们做临时工，收钱按照他们的吩咐我走了一趟，结果飞机都没上，就让你们给摁了。你在哪儿取的保温杯啊？这个，都那么久，我都忘了。钱先生，我知道你在说假话，你现在可以走了。不是郭科长，你现在可以走了。钱先生，你还要继续赌下去吗？你说什么？你为了获得暴利投资区块链，不惜用整个身家去赌。你明知道带一个杯子就能拿2万块，这事儿不正常，但你还是赌你能安然过关。现在你还要赌，你赌我们找不到艄公，这样你就能全身而退是吗？但是我告诉你啊，钱先生，所有的赌徒都只会有一个结局，那就是输，输到一无所有。郭科长，是不是只要我说了，就真的能平安无事？钱先生，其实刚才我们已经说过了，我们愿意相信你是受害者，所以你只要把真相说出来，其实你是有机会的。我说，我答应带货以后，接到一个电话，然后我开车去了明镜路的一个小巷子，但是没见到人。去的时候，钱已经放在垃圾桶里了。杯子跟行李箱是当天早上在一辆车的后备箱里拿的。所有的步骤和说辞都是打印好的，上面还提示我看完之后要把它烧掉。在机场的时候，我收到一张照片，照片上是这位女士。西村静子和钱盛凯一样，完全没有见过自己的上线，他们是被一步一步指引进入这个局的。还有张瑜，第1天上班就被偷拍了，在很短时间之内，他的照片都被走私集团看见并且利用，说明我们周围有走私团伙安插的线人。机场有上万名工作人员，有很多部门的工作区域和我们是有交集的。报告，报告，前副馆长，郭科，娃娃又出现了。来，大家安静一下啊，配合一下，不要在这堵着，好不好？来，啊，我刚才就在这里，正准备洗手啊！你们机场那个保洁也是的，那个洗手液没有了，也不赶紧加回去的。哎呦，那个娃娃就在那个垃圾桶上面放着啊！我以为谁家小孩子贪玩放到上面了吧，我就进一看，哎呦，那个娃娃整的老恐怖的，你晓得吧？你说现在啊，这个设计玩具的这个人，这个脑袋是不是瓦特掉了呀？啊，给小孩子抱的玩具，你设计那么可怕干什么呀？哦呦，吓死个人了！哎，我正在那洗呢，他突然间就叫了起来，哎呦！这也就是
我这个人身体素质好的很，知道吧？你要是换做别人啊，身体素质不好，心脏不好，有什么高血压，那直接就嘣就倒下去了。这场都要担责任的，你晓得吧？啊，对不起，这位先生，我问一下，那娃娃是怎么叫的？那个娃娃，哎，那个娃娃先是一阵诡异的笑声啊，就跟那个恐怖电影里面那个一样啊。哎呀，哪个电影我记不得了嘛。反正肯定是做了那个变声处理，就是把那个声音弄得很诡异，那个娃娃那个声音，感觉说了有个5、6遍的样子，然后又开始笑啊！哎呦，我一看，这不就是恶作剧吗？给一个兄弟吓的呀，那得尿到裤子边上去了，我就赶紧跑掉，我就赶紧给你们打电话，现场也让我保护起来了。哎，我看你们都是戴大檐帽的，这个娃娃不会是冲你们来的吧？我跟你讲过，那个国外大片我都看过的，那个片子里面，哎呀，这和今天的航班没有关系吧？这个娃娃不会影响今天的航班吧？我赶时间的呀！这位先生，请不用惊慌，没有根据的事情呢，也请不要随意猜测。航班的飞行安全问题啊，也不用担心。还有，关于今天的事件，也请您替我们保密。是，哎，我拍下来发到网上去了，这，好多人都拍下来了嘛。那请配合我们工作，尽快删除吧。哎，同志您好，我是机场海关沈学军。我能方便看一下那个娃娃吗？好，谢谢啊。这个娃娃背后粘着一个老人机，应该是设置了闹铃，铃声就是那个童声。哎，同志，麻烦您再把正面给我们看一下。这2个娃娃呢，我是在网上查过，他们的胸针很明显是之后别上的，样子很像咱们海关官徽里商神赫尔墨斯的权杖。好，谢谢。聪子，你现在担心就不是担心了。这个娃娃的出现，就证明基因案与 E 集团有密切的联系。难道说，这个 E 集团真的要死而复燃？我也有些疑惑。同样都是娃娃，但3年前的娃娃是在 E 集团行动之前出现的，挑衅的味道非常浓；而现在的娃娃是行动之后出现的，而且是行动失败之后，所以非常令人费解。要是走私不成，制造恐慌来恶心咱们。哎，老刘，过客，哎，辛苦啊！哎，应该的，我这有点着急，我先走了啊。毕竟都是娃娃，就算再恐怖的话，引起恐慌的面积也就这么大。走私集团行动如此缜密，那么无聊且没有意义的事情，他们应该不会做的。还有一点很让人费解，之前都是涉及毒品，而现在是血液基因样本，所以这些娃娃应该是有另外一个含义，但不是挑衅，应该是预警。这个娃娃的案件细节，知情人一直是严格控制。那这个放娃娃的人，一定和3年前有联系。他的动机是什么？你刚才的预警很有意思，预警什么？不管怎么样吧，这个基因案本被我们截获，那么这个走私团伙呢，就不会轻易的偃旗息鼓。还是那句话，只要我们守住这个门，一不变应万变。你回去给医科的同志开个会，传达一下。我呢，马上上报，通知其他同志注意一下。是。当儿里个里个隆的咚咚里个咚里个咚嘚儿咚嘚儿咚隆咚隆咚里个隆的咚，当当当里当当当里个隆的咚。这个大半年的时间啊，SARS 1集团在咱们这儿是干一票折一票，干一票折一票，还露出了很多的马脚。最终在上级的指挥下，我们是直接摸到了他们老巢，给他们端了个底儿朝天。但很奇怪啊，他们一直在闯咱们科，还提前用娃娃当提示，
这不是等着被抓吗？这不符合犯罪心理啊！不是那电影里边总有那些犯罪分子喜欢挑衅警察吗？我觉得这个E集团这帮人啊，执着。图什么呢？那些犯罪分子的目的是为了走私，又不是为了较劲。如果说一科是块硬骨头，那他们应该绕开这块骨头才对啊。心理学上说啊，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爬起，这种行为其实并不常见，尤其是对犯罪分子来说。那所以呢，你觉得是为什么呀？我只是猜测，师傅。没关系啊，说来听听。首先我觉得E集团不会局限在只有一科当班时才实施走私行为，在其他时间段肯定也是同时进行的。但是，只有走私案件将要发生在一科，那些娃娃才会出现。也就是说，会不会有人是在用这些娃娃帮助一科把这些案件建立起联系呢？从某种程度上来说，这个人其实也帮助了海关捣毁犯罪集团呢。哎，别说章鱼这个脑洞开的可以啊！你的意思就是说，他们之间出现了内鬼，良心发现了有人？大宇啊，你稍等，让他把话说完。所以有没有一种可能，过去的那些娃娃不是挑衅，而是预警？不无道理。哎呦，老伙，你这话说了跟没说一样。章鱼说的确实有道理。是啊，我师傅之前也有类似的推测。当年E集团被抓获的那些骨干成员，也只是知道娃娃的事儿，但没人知道娃娃的出处。3年前，E集团首领萨子一的每一次行动都被娃娃点了炮，后来无路可逃才畏罪自杀。所以，他肯定不是放娃娃的人。这个娃娃多少有针对萨子一的嫌疑。那这个放娃娃的隐形人到底是谁？是敌是友，也不清楚。那么今天这个娃娃又出现了，会不会是这个人再次向咱们发出预警呢？事后警示没有意义。事后，哎，对呀，事后，咱所有人跳出来看，别陷进去啊！有没有这么一种可能，就是还有另外一个人跟咱们一样，也是事后知道的基因案，然后才放的娃娃？这说明什么？他无法获知犯罪具体时间，所以他很有可能不是这个团伙的人。但他又想搞掉这个团伙，所以他想利用娃娃来引起我们的注意。所以，综上所述，我觉得这个人，他很有可能想黑吃黑。不无道理。哎，老伙，这次咱想到点儿上了啊！无论之前和现在是否是同一个人，既然他已经出手了，就一定会有新的动作。大家做好准备，10分钟之后开会。师傅，咱们怎么查？我觉得你是不是来错地方了？你该去当侦探。当梆啷梆梆。以为我不想？子怡，我一定能找到那个凶手。
老家伙，想他了。哎，疼，这疼，这疼，这是有点疼。师傅，怎么了，大夫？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啊，就是那枪咱能不打吗？怎么了？疼，可疼了。行，不打了。哎，谢谢啊。那好，你们聊，我先去给其他老人做调理。谢谢你。谢谢啊。好，不客气。小宋儿，我笔记本呢？笔记本放在桌上，你天天找的那个，这个桌上，在这。哎，我记得我放抽屉里了。哎嘿，是这个吧？啊，对。哦，那我去忙了。好嘞啊。你怎么来了？本来姜师傅也来看您的，但是他上有老下有小的，身不由己，他给我拿点钱，说是买点吃的给您带过来。姜是我同学，不是上课的吗？你是不是又逃课了？没有。哎呦，我总啊，我跟你说多少遍，这初任培训班就这么1个月，你又是零基础，你再不努力的话，你怎么跟那些海关院校毕业的学生比啊？报告，中央队，说，今儿周日，您忘了，搞错时间了。哎呀，周日啊，周日我让你们练习百步诗人，你跑这儿干什么来？这不好久没见您了吗？想看看您呀，想您了呗。想我干什么？我这很快就回去了。再不回去啊，沈月就是疯了，他可管不了你们这帮皮猴。皮猴，哎呀，这皮猴多加锻炼也能成为火眼金睛的孙悟空，是不是？不是啊。你看师傅，这外面空气可好了，带您出去透透风。哎，师傅，跟关里请假了吗？请假了，真请了，真请了。走，是。这边。哎，师傅。跟你说个事儿，师傅，我也做师傅了，收了个女徒弟。您说，我哪会带什么徒弟啊？我只跟过您一个师傅，
您这铁血风格，我带个小子还行，这个女孩子，这个轻重缓急的，我也把握不好这个分寸呢。新来的？对，新来的。哎呀，是个好苗子啊，学心理学出身的，比我强多了。我也不知道您还记不记得萨子怡？前两天关里出了个案子，跟当年萨子怡的犯罪方式非常相似，也是弄了一大堆烟雾弹。不过您放心，我都抓住了。那个娃娃又出现了。娃娃什么娃娃？抓住了吗？抓住了，一定要抓住他。冯子，你马上要成为一名中国海关，一名国门卫士。师傅对你的要求就是忠诚、干净、有担当，明白吗？明白，师傅。老陈啊，你又在找什么？哎，9点了。松儿，来正好，你帮我个忙。我这个笔记本找不到了，我现在有个重要的事情要记一下。今天早上不是给你了吗？在这啊，是这个吧？哎，不是那个，不是这个笔记本，就是有好多的笔记本在一块儿。我记，哎，你知道我平时有写日记的习惯，但我现在就想不起来放哪儿了。哎，是不是这个？这好多本子，是这个吗？嗯，我来看看，中国。就是这个，哎呦，你说我这脑，我跟你说，小宋，这些啊都是我平时的工作日记，还有我的学习笔记，可以说我这一生全写在这里面了。这个包是你当时带过来的啊，然后我看你放那一直没动，所以我就给你收起来了。嗨，我说，谢谢你。好，我先走了啊。好啊，拜拜。谢谢你，小宋。不客气。疗养系。在高原站岗清食并不算辛苦，除了初期高原反应带来的剧烈头痛，其他的还算正常，一切都很和平，就是孤独。有一只秃鹫时不常会飞来，停在附近的岩石上看着我。你看着。娃娃，一起团。哎，老秦，哎，那个教官的快递呢？啊，在那个快递桌上。哦，什么人送过来的？一个快递小哥。好嘞。进。教官，您的快递到了。快递？我没有接到快递电话呀，是不是打到办公室去了？没有，是门卫打电话让我过去拿的，上面写着赵馆长收。那门卫有没有说是什么人送的？问过了，就是普通的快递小哥。好，我知道了，放下吧。
这个是今天早上寄到我这儿，跟娃娃一起的还有这个。周官，这是不是又是恶作剧啊？咱们海关每年接收的这个虚假信息可不少。但是今天凌晨，咱们海关的确是收到了国际刑警的线报，说是会有走私分子携带新型毒品搭乘 KM997航班抵达滨海。老陈啊，这个航班在你班上，你得盯住了。哦，这娃娃，公安那边查过了？查了，这娃娃不常见，是从日本进口的，也不便宜。公安正在协同有关部门查询购买信息。另外，快递小哥那里也没有什么有用的信息。包裹先是放在快递柜里，快递柜的监控遭到破坏，然后才由快递小哥送过来的。电话号码和下单信息是虚假的，我估计应该是从网络上购买的。这个人处心积虑的隐藏自己的信息，把娃娃邮过来，我觉得不像是个恶作剧的人。你看啊，又把这个毒品2个字用红色标记出来，这会不会是隐藏了什么信息呢？也许就是强调的。不可能，就这么几个字，你全写成红色不就完了吗？而且这个人做事比较缜密，他的行动应该是都是设计好的。难道说就是跟红色有关？馆长，我个人觉得有可能。今天入境北检处是你们2个当班，咱们啊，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告诉同志们，让他们加强检查力度。是。回头看，那里藏着一扇门，点着一盏灯，等着一个人。回头看，那里等着一个人，守着一片黄昏，盼着一